们会告诉你什么叫跑也跑不过。第一圈带到65秒啊！高考考多少分啊？我问一下。不高，610。考也考不过。提升全国大挑战今日抵达首都北京，听说这地儿集结了全国跑得最快的30位文化生。不是，我就说白了，文化生你让他快，他还能有多快？这是中小体育强风青年高校精英训练营选拔赛，跟随我的脚步 ，follow me。哎，同学你好。哎，你 ，hello， 打假的，你也文化生吗？对，学啥专业的？财务管理。财务管理啊？对。你跑的咋样啊？跑的一般般吧，反正也就国际健将吧。啥玩意儿国际健将啊？全程马拉松。全马国际健将？对。那全马国际健将那不211几了？对，211，2149现在。不是你跑211啊？啊！你一会儿跑不？一会儿跑。那一会儿看看。好，我这不信，我一会儿狄仁杰直接出动。好。结缘的一个故事，大家的。哎，你好，哥们儿，你是比赛的吗？对啊，这个。那个体育生全国大挑战，你这比啥？你学文化的呀？对，学视频的。你来比赛跑多少啊？我争取15分左右吧。那啥，你们都文化生啊？啊，是啊，学计算机的。你呢？数字媒体的。啥水平啊都？15分50。2级呗。啊，你学啥的呀？你像体育生？我学汽修的。你学汽修的？对呀，修车的。你跑多少啊？我跑15分42。哎呦，2级。对呀。还跑啥呀？还跑半马。半马跑多少？69。哎呦，自己练的啊？对呀。我说白了，体育生拿个2级都费劲，全文化生，学文化的，真相只有一个。真相只有一个。打假开始。哎呦我。好，随着发令枪响，加油加油！强风青年第一圈带到65秒啊，漂亮！给你们看一下小个子运动员的步幅啊，他的宽送的真的挺大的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平均的2个都是70秒，2圈。这不刚刚咱打假那几个人吗？是吗？对，干第1了。不是哥，你来真的呀？信了吧？你这带的也太快了，这3分以内配速。对，累吗？还好。带几公里啊？带3公里。你咋不出汗呀？我们平时这要跑21公里。听得我缺氧了，你太猛了，你太猛了，加油！这把给我打假打的，一点没打明白。好，第1名他名冲线。我操，结束了。跑多长时间啊15分36秒。我靠，快呀 ！PB 了，法学的57还58，打开15了。对，刚刚打假前一个个15分多。现在我一打假干14分多了，我这狄仁杰还是有驱动力。今天这30个文化生里边挑选10名最快的去高原里边训练。第1位回归的选手谭兵，14分56秒21。你厉呀！邱涵义15分20。就是我打假谁快呗。都主要组织干啥呀？这选拔去高原训练，然后跑哈尔滨半马的。哈尔滨半马里边亮剑，这个意思是吗？人家这选拔体系从文化生里边开始选，然后上高原训练，还管吃管住管喝管拉管撒。跑咋样啊，汽修小伙儿？跑15分27。那回去还修车不？还是要修啊！哎呀，舒服。哥们儿，我给你拿眼镜来。你有文化生啊？啊，对。你跑多少啊15分29。学啥的呀？简称电工。就电气焊是吧？整？不焊。我看这眼镜，哎呦我靠，这眼镜得900来度。哎呦我靠了，15分18秒40，恭喜一下！就我拿眼镜这个啊，你小组第1啊？得亏你帮我拿了眼镜，不然这眼镜太重了，戴着我跑不动。我看你他太会说话了，15分18，怎么这些黑人都让我遇上了呢？我都随机打假的。高考考多少分啊？你考610啊？我也不高，我考260。那个夸2句强风青年这个活动，然后完事展示一下你文化水平啊，文化水平就理科生啊，对。